艺术家艾薇薇2011年遭到中国政府软禁，至今依旧创作不懈。他人在中国，但是他的创作走遍世界各地。这次他用120万片积木拼凑出176位政治流亡人物的肖像，并且在美国知名的监狱恶魔岛展出。尽管被软禁不能亲自到现场，但他坚持持续用艺术宣扬他的理念。120万片积木拼凑出世界各国176名的政治犯以及政治流亡人士的肖像，南非前总统曼德拉、美国的史诺顿等人的图像都在上面。中国艺术家艾薇薇在美国著名的恶魔岛展出最新作品。Alcatraz is not just a container for the exhibit. The artist deeply interacted with each location.恶魔岛位于美国加州旧金山湾内。1933年至1963年间，恶魔岛联邦监狱关押过许多重刑犯人，现在转型成为知名的观光景点。中国艺术家艾薇薇2011年4月3日在北京机场被警方拘留后，被软禁在中国，至今无法出国。这次他在恶魔岛展出新作，依然无法亲自到场。除了用积木拼成的作品外，另一件大型的创作是一只由各种标语组成的巨龙，穿梭在展间内。艺术家认为，就算监狱也没有办法限制它的灵魂。Dealing with human rights, freedom of expression, and our individual responsibility in helping create a more just society.除了醒目的装置艺术外，艾薇薇还在12间牢房中播放异议人士的诗歌、音乐以及谈话，大声呐喊人权的重要性。